小公子明眸皓齿，秀色可餐呐。连城，以吻谢罪。欠债肉偿，也不是不可以啊。完了完了完了！我难道又？这回好像还是个男女颠倒的世界。男子地位不及女子，需遵循男德，各种礼仪十分苛刻。你知不知道有一个叫莫连城的人？今日他应该进宫去选秀子。选秀子？不好意思，程程，我的程程。男女授受不亲，还请公主不要如此称呼。我看你这衣服也湿了，要不一起换了吧。这光天化日下的，我还能把你怎么着不成？递茶的时候摸手，湿了衣服就更衣。下一步，公主是不是要把我逼在你与墙之间了？只要能娶你，你要清醒，绝不给月亮。有人说，哪怕忘记一切，生命中重要的一瞬间都会刻骨铭心。你知道也好，不知也罢，总有一天你会同我一样，想起我们相伴的日日夜夜。因为那些记忆，时间也不能奈何。唐儿，唐儿，你知道我这段时间有多难吗？你知道我有多想你吗？我定会疼你一辈子，爱你一辈子，白头到老，永不相负。程程，我是你的双世宠妃，你就是我的三世宠姬。三次墙头初遇，璎珞如玉；三次洞房花烛，罗帐绵指。不变的真心，你一直都是我的成长，不管变成什么样，我要做那个唯一可以保护你的人。爱情是条残忍的单向道，在我的道上呢，只有莫连城一人。拥有三生三世的记忆，真是种奇怪的感觉。面前的他，虽和此前别无二致，而在我心中依然天差地别。小公子明眸皓齿，秀色可餐呐。连城，以吻谢罪。欠债肉偿，也不是不可以啊。百世姻缘，缘定三生，恍如惊梦。无论何时何地，你我变成何人，我都会找到你，迎娶你千千万万次。程程，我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